家里有宝宝的一定要把这个小鸟菲菲安排上。这个小东西真的可以很好的提供宝宝的情绪价值，它不仅能够锻炼宝宝的动态追视，还能够安抚宝宝，给宝宝带来满满的安全感。那只鸟的叫声还可以播放舒缓的音乐，给宝宝营造良好的睡眠氛围。它还可以播放儿歌、国学、古诗、英语，讲故事、学说话，解放妈妈的双手，同时还能给宝宝进行益智早教。它不需要频繁的换电池，可以直接充电。它的这个颜色非常鲜艳，宝宝都特别喜欢看。衬线的上新合适，需要的姐妹们可以放心闭眼给孩子入。